又来吃原油大骨髓了，哇，这里边爆扣啊，四圈得勾一下子，要不然下不来。麻辣牛骨髓，也叫上头神器呀，这玩意儿真香。拍完再吃吧。我喜欢吃这上面的筋，太香了。看，你们是几点刷到这视频的？这个老大了。牛骨髓。
没拍完那个啊，别动。大骨髓，今天这骨髓有点大呀！哎呀，上头神器，没啥肉，全是油。适合啃骨头。牛骨髓，吃一个牛骨髓，好久没吃了。哎呦，一块瞬间上头啊！哎呦，终于到最后一块了，太上头了。没说，妈，一吃我就想站起来，不冷不冷的。Oh my god！ 啊，上头吗？这个？太香了！哎呀妈！
谁要说这是假的，我跟他急，我非得请他来我家，我给他让他吃个够啊。吃不着呀，这也做好准备啊。哎呀，急死个人啊。这叫货真价实。原油牛骨髓又来了，今天是我妈给我糊的，哇，一整坨，看到吗？很香啊，姐妹们。嗯，挂掉了。我妈今天给我卤的几块都挺大。妈，今天牛骨髓咋这么香呢？这里边有多余，好多垮不下来的。这咋还剩半拉呢？哇，这是个油汗，瞅瞅，呼呼往下撂。这回谁要再说他是假的，我就呼一个给你们看。加鸡蛋糕呼呼这么下油啊，老香了！今天这骨髓嘛，绝了。